1.6 亿续约保罗，5年9千万续约贾佩拉，一年240万底薪签下安东尼后，扩建下赛季的基本阵容已经确定。他们现在的主要任务是努力把剩余两年4200万的安德森交易出去，以减缓奢侈税压力。不过在火箭下赛季阵容日渐清晰的同时，还有一名老将被忽视了，即37岁的乔约翰逊。单打乔的命运在今年2月份再次发生转折，先是爵士将其交易到国王，紧接着国王裁掉了他，不过仍照付951万的薪水，然后火箭得以捡一个大便宜，以47万的低廉价格引进了这位经验丰富的老将。本赛季在来火箭之前，单打乔场均7.3分、3.3篮板、1.4助攻，但在火箭他的出场时间还略微增加了，但是他加盟火箭后数据进一步下滑，场均只有6分、2.8篮板、1.7助攻，并且在季后赛中乔约翰逊发挥更差，场均只有1.5分、1.3篮板、0.4助攻，这种发挥等同于不发挥。可能正是这些原因，赛季结束后火箭如火如荼的完善阵容，但是从来没有听说与乔约翰逊相关的消息，到现在无论是其他球队还是他本人都没有站出来说过下赛季将如何之类的话。当然至今也未签约，上赛季领着千万年薪投奔火箭后场均6+2.8+1.7，至今工作无着落，这种现象给人的感觉是如此下去他有可能悄无声息的消失在大众的视野中。其实他才37岁还不老，但其急性不如41岁的卡特，因为对篮球的热爱，卡特早早做出决定，也早早加盟了老鹰，可能在一支鱼脑很难赢球，但他的态度和做法表明了联盟还欢迎他。